啊，今天要出门拍摄耶！哦，今天要拍什么呢？开门的车。哇，好凉快。今天要进行什么拍摄？原来今天我们要用这个网去钓鱼啊！我们去抓鱼吧！啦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，全抓住！哇，钓鱼好！现在车里被安置了一个炸弹。请把炸弹拆除之后逃离这辆车。谁啊？谁开车了？不行！到底是谁啊？好想见摄影师朋友。这门也打不开。呀，有人吗？这是炸弹吗？只剩下十分钟了。什么？这藏了一个炸弹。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为什么有线啊？我想一想，等一下，冷静一下，冷静思考。用牙齿咬不断，这样不行。首先要找到一个弄断这个线的工具。工具。等等，我要快点。藤林把工具藏在哪儿了？没有，这里。这里。什么？小凯莉包包。这里没有啊。这个金库，金库一般都藏着一些重要的东西，所以这个金库里面没准就会有能够剪断线的工具。但是有密码。幸运数字77，那么369。等等，小凯文贴纸。背后好像有什么。数字啊，68还是89啊？68，这边还有。等一下，24 68，我来组合一下，89 24，89 24，不对，24 68，哇，24 68，原来是这个呀，这里，剪刀，这是什么？把炸弹拆除之后逃离凯文车。什么呀，还留言。只剩下六分钟了。快点，首先要冷静。再1 2 3 4 5 6，有六根线，先来剪断一根吧。一根粉红色。炸弹不能爆炸。等一下，这个是连接空调的线啊，不行，好热啊！我之前看电影，在拆炸弹的时候，连接炸弹的线颜色是有区别的，可能各种颜色代表着什么线索呢？会藏在这个车里面，找找看，线索你在哪儿？出来吧，线索，线索啊，线索，R，Air。我要组合一下这些单词。那里有红色、橘黄色、蓝色、黄色。黄色，这个拼起来是黄色。终于可以逃出这里了。黄色，1 2 3。什么变化都没有，时间停止了吗？没有停止啊。那么剩下蓝色、粉红色、绿色、橘红色。那么这个也是线索吗？炸弹，蓝色，
炸弹？哦，这个好像不是。哦，哦，哦，这里有线索，苹果 ，Apple， 苹果，爱心猴子。猴子的屁股是红色的，红色，红色，啊哦，红色呀，是红色。一、二、三，啊哦，解开两个线索了。哦，怎么回事？倒计时还在继续，那么意味着还没有结束，还有更多线索。哦，在哪里？在哪里？这里没有。空格里的单词是，我来看看。Z J S C D N W G。为什么给我这么难的问题呀？那么现在都是跟颜色有关系的，橘黄色、蓝色。哦，朋友们，你们知道吗？啊，这什么啊？会不会和这个顺序有关系？这个字母表上的顺序，中间，中间，中间 ，B L U， 中间是 E，P L U E，P L U E，blue，blue，blue， 蓝色 ，blue， 一、二、三，没时间了。只是三秒，还好在三秒钟前结束了。啊，哦，门开了，门开了，逃出来了。哎，哇，我逃出来了。凯莉泡泡成长第一课，泡泡好习惯，宝宝好成长。哟，该去幼儿园了。戴上我最喜欢的发箍，穿上 T 恤，然后，啊，穿裤子是最难的。抱抱，去幼儿园玩了。不过优尼是怎么穿那么多的衣服来的呢？小朋友们，试试练习一下自己穿衣服哦。